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在中国的传统文化中，龙一直是一种备受尊崇的图腾，代表着祥瑞和权力。龙的历史可以追溯到上古时代，传说伏羲就是龙的先祖，其形象通常被描绘为人头蛇身。根据传说，如果蛇拥有灵性，就可以飞升成为龙，因此人们常常将蛇称为小龙。伏羲被称为青龙、青帝，因为他是木德的代表，而青色代表着生命和成长。青龙是华夏民族的第一龙，创造了八卦，开创了人类文明的发展之路。与青龙不同，炎帝神农氏以火德为王，被称为赤龙；黄帝轩辕氏以土德为王，被称为黄龙。这些人类的先祖都是龙繁衍的后代，华夏民族的子孙便因此而成为了龙的传人。但是对于龙的形象，古代的文献并没有具体的描写。东汉许慎的《说文解字》中写道：龙鳞虫之长，能幽能明，能细能巨，能短能长，春分而登天，秋分而潜渊。这样的文字让人们无法想象出龙的真实形态，只能从这些描述中领略龙的神秘与力量。随着历史的变迁，龙的形象也逐渐被丰富起来。在华夏民族的传说中，龙常常被描绘为一条长长的鳞片覆盖的巨蟒，有着锐利的爪子和锋利的牙齿。它可以随意变换身形，拥有天地之灵气，能控制风云，操控雷电。龙逐渐成为了帝王的专属标志。人们相信，只要能够得到龙的祝福，便能获得无上的荣耀和权力。只有九五之尊的皇帝才有资格使用龙的图案，因此华夏民族都以龙的传人为荣，把龙视为自己的祖先和保护神。但是历史上到底有没有真正存在过这种神秘的生物呢？在唐朝咸通年间，一个令人震惊的消息传遍了整个苏州城。传说有条青龙在桐城县的单镇乡出现，并与人类发生了一场激烈的战斗，最终青龙不敌而死，倒在了百姓呼聚的庭院里。当地官员恐未闻讯而来，惊讶地发现这条青龙的身体巨大无比，长达10余丈，鳞裂皆如鱼类，唯有须长达2丈，足部还有膜状的结构，双脚各长达2丈。然而这条青龙在喉部却有一条巨大的窗口，成为它最终战败的致命伤。人们按照传统的方式将龙骨送往官府，但龙的身体如此巨大，肉体的重量无法全部承受，只好将它剖成数10段进行运输。这一消息传到外界后，震惊了整个唐朝，引起了广泛的讨论。这也让人们开始重新思考龙是否真的存在。直到上世纪30年代，一次轰动全国的事件改变了这一切。1934年，中国营口市一个安静的夏夜，孩子们正在屋外嬉戏玩耍，忽然天空中出现了一条奇怪的生物，它非常像龙，体长有数十米，翅膀展开时遮天蔽日，咆哮声震耳欲聋。在空中翱翔了一会之后，它突然向地面坠落，伴随着一声巨响，龙搁浅在了当地的田庄台上，响声惊动了岸边的居民，他们纷纷出门查看，惊恐地发现在岸边的芦苇丛中有一条与龙十分相似的巨兽尸体。这让当地居民大为震惊，因为他们自幼听闻神话中龙的传说，从未想过真的能够见到这样的生物。消息很快传遍了整个营口城，各种传言、猜测和议论也随之而来。一些人认为这是一种新的生物，另一些人则坚信这是条真正的龙，他们甚至认为这是上天的一个神迹。还有一些寺庙的伴侣前来为他做法超度，希望能够让他重获新生。也有一些人感到恐惧，认为这条龙带来了灾难和不祥的预兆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更多的人来到这里，各种媒体也纷纷报道了这一事件。当时的《圣经日报》甚至发表了一篇题为《蛟龙合璧》的报道，内容详细描述了这条龙的特征和历史背景，让人们更加深信不疑。在短短的几天时间里，这条龙的尸体吸引了大量的游客，许多人从远处赶来，希望一睹这条神秘生物的真容。营口坠龙事件引起了全国轰动，有些当地老人声称他们亲眼看到过这条龙活生生的样子。虽然有些人不相信这些老人的说法，但在2004年，一位名叫孙正仁的老人向当地博物馆上交了几块龙骨，以此证明当时事件的真实性。博物馆的管理人最初并没有引起足够的重视，认为这只是口口相传的野史。然而在调查中，他们惊奇地发现蛟龙合璧的新闻信息与老人所说的内容极为相似。龙骨最终被保存在营口的一个师范学校作为标本。然而命运多舛，在抗日战争爆发后，龙骨遭遇了不幸，就这样神秘地失踪了。尽管人们对这具神秘骸骨的消失感到十分遗憾，但他们也开始猜测整个事件的真相。有人说这条龙是一种神秘的生物，因为它从天而降，再次消失得无影无踪。还有人说这是上天的神迹，证明了世界上还存在着一些我们无法理解的力量。无论真相是什么，人们始终对这条神秘的龙充满了敬畏和好奇心。尽管事情的真相至今仍无法确定，但营口坠龙事件至今仍然是人们津津乐道的话题。那么龙真的存在吗？还是它只存在于人们的心灵深处？无论如何，那个夏天的坠龙事件将永远留在当地人心中，成为一段人们口耳相传的传奇故事。